宁遇豺狼，不遇山魈这句话你听说过吗？你见过世界上长相最恐怖的猴子吗？你知道猴子的战斗力究竟有多强悍吗？猴子在我们人类的印象里都是调皮的、讨厌的，很少人会关注它们的危险程度，普遍都认为它们对我们构不成什么威胁。但其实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种不同种类的猴子，它们长相凶残，攻击性极强，其中有一些物种非常稀缺，多数人这一辈子可能都不能够亲眼看到它们的真实样貌。今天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地球上最大最凶残的猴子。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位列第10位的就是狮尾狒，这是一种仅生活在埃塞俄比亚高原中部峡谷的一种大型猴子。狮尾狒的体长可达70厘米以上，体重可达40斤。它们生活在海拔1800到4400米的高度，晚上睡觉的时候都会爬到高达上百米的悬崖边上，利用悬崖睡觉。这种猴子的尾巴末端有一撮毛，看上去酷似狮子的尾巴，于是人们就给它起名狮尾狒。这种猴子为昼行性，群居性很强，通常一个猴群是由一头成年公猴跟好几头母猴组成，一小群大概在20只左右。在猴群中，雄性狮尾狒经常会将整个上唇翻起，盖住鼻子，露出凶猛的犬齿，用来镇压猴群中的雌性猴子。雄性猴子通常都是连追带赶的轰着母猴子赶路，在猴群中最强的雄性狮尾狒就是猴王，而其他的猴子可能就是他的奴隶。如果一只外来的雄性想要加入猴群，那就必须要与猴群中的公猴决斗，如果战胜公猴，就可以占有他所拥有的母猴子。这种猴子在埃塞俄比亚的西米恩国家公园被当地的农民视为害虫，因为这种猴子经常会糟蹋农作物，让农民损失惨重。好，排名第9，草原狒狒。草原狒狒的另一个名字叫做黄狒狒，这种狒狒最明显的特征就是一身棕黄色的皮毛跟一个紫黑色的脸颊。草原狒狒的头体长度可达 1.2 米，尾巴长度可达60厘米，体重在50斤左右。这种狒狒的体型较大，在灵长类动物中仅次于猩猩属，它们通常都栖息在热带雨林、稀疏草原和高原山地。草原狒狒的地位等级非常严厉，在猴群中，每一只猴子的地位都是由它的能力、魅力、大小、强弱、性别、年龄等多种因素决定的。各项综合指数高的猴子就会拥有更多更好的资源分配，而那些比较次的猴子就只能在猴群中俯首听命。在草原狒狒的群体中，最强的一头可以成为猴群的首领，首领可以对整个猴群发号施令，优先取食，拥有随意占领其他母猴子的权利，并且猴群成员在与首领碰面时要对其表现出顺从的样子，表示对首领的尊敬，如果没有照做就会遭到严厉的惩罚。对比上面咱们提到的狮尾狒，很明显草原狒狒要更高端一些。对了，还有就是草原狒狒的性情粗野，经常会打群架，时不时的会遭到其他猴群的攻击。面对来犯者，猴群中的首领往往一马当先，带领成员冲在最前端，先向对面投掷石块，然后冲上去，利用尖锐的犬齿近身撕咬，特别凶猛。好，排名第8，尼泊尔灰叶猴。这种猴子分布在喜马拉雅山脉，也叫喜马拉雅灰叶猴。它们体型纤细，体长可达60厘米，体重20斤以上，体型不大，但是尾巴格外的长，通常都在1米以上。尼泊尔灰叶猴最突出的就是它的跳跃能力，它的四肢很长，纵身鱼跃可达8米以上，并且它还能从12米高的树上轻松地跳到地面，轻功非常的好。别看它们脸黑，这家伙属于一种非常注重形象的猴子，它们每天都需要花上5个小时的时间来相互梳理毛发，以达到最佳的状态。尼泊尔灰叶猴与多数猴子一样，公猴也拥有自己的机械群。不过与其他猴群不同的是，尼泊尔灰叶猴有时候也会出现清一色的公猴组成的猴群，也就是光棍群，有的则是两性组成的猴群。如果单身的公猴想要进入两性猴群是非常困难的，因为两性猴群中的公猴会驱赶外来的公猴。对了，还有一个现象就是清一色的雄性猴群通常都比较和睦，争斗很少，但是两性猴群里的首领经常会调换，欺凌孱弱，作威作福，比较混乱。好，排名第7，藏猕猴。藏猕猴是最大的猕猴物种，也是亚洲发现的最大的猴子之一。它们的体长可达71厘米，最大体重记录为60斤。藏猕猴也就是猕猴的西藏亚种，它们分布于我们国家的云南西北部和西藏东南部，在巴基斯坦、阿富汗也有发现。与藏猕猴非常接近的还有一种叫藏球猴，这两个物种都属于猕猴属，但是两者是不一样的。藏球猴就是我们国家峨眉山与黄山上的猴子，这种猴子不惧怕人类，但是通常比较调皮，而藏猕猴只分布在西藏跟云南西北部。区分两者最简单的就是看尾巴，
尾巴长的就是藏猕猴，尾巴短的就是藏球猴。峨眉山的猴子尾巴通常都不会超过10厘米，其实很容易分辨，你就记住峨眉山的猴子尾巴短，西藏的猴子尾巴长就行了。两者栖息环境不同，当然性情也大不一样。藏猕猴的情绪变化多端，喜怒哀乐很明显，在他们心情不好的时候，就会拿起石头砸人。如果在野外遇到一群情绪暴躁的藏猕猴，后果是非常严重的。好，排名第6，长鼻猴。它是亚洲本土最大的猴种之一，长鼻猴的体长可达76厘米，已知最大体重为60斤。它是东南亚婆罗洲岛的特有物种，主要栖息在红树林和岛上的沿海地区。长鼻猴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它那个大鼻子。雄性长鼻猴的鼻子随着年龄的增长会变得越来越大，最终长度可以长到7到8厘米。它可以利用大鼻子发出更大的声音，通常都是用来向猴群传达危险信号。长鼻猴的肚子很大，它拥有4个胃，确切点说应该是有4个胃囊。它的胃可以对食物进行反刍，也就相当于可以储存食物。它们可以将吃进胃里的食物储存成半消化状态，经过一段时间，如果饿了，还可以将胃里没有消化的食物反刍回到嘴里，再次咀嚼，也就是重新嚼一嚼再咽下去。听上去可能有些恶心，但是这种功能并不是谁想拥有就拥有的。正是因为长鼻猴拥有这样一种特殊的胃部构造，才使得它们可以吃很多不同种类的食物，像一些含有大量纤维素的植物叶子，甚至是有毒的食物，长鼻猴都可以利用特殊的胃部将这些难消化甚至有毒的植物分解掉。最明显的优势就是不怕挨饿，其他动物可以吃的，长鼻猴也可以吃；长鼻猴可以吃的，其他动物不一定能吃。因此，在食物上，长鼻猴基本上不怎么发愁。好，排名第5，阿拉伯狒狒。这种猴子是狒狒体型中最小的一种，体长75厘米，体重40斤左右。它们分布于非洲的索马里北部，是当地最出名的一种灵长类动物。阿拉伯狒狒的形态特征很明显，头部较大，眉骨高高凸起，两眼漆黑深陷，吻部较长。明明是猴子，脸部却很像犬类，所以在当地它还有一个外号叫狗头猴。总之最明显的特征就是丑，它绝对没有我长得好看。好，排名第4，东非狒狒。它可能是非洲分布最广的猴子，在撒哈拉沙漠周边的南部非洲国家几乎都有分布。东非狒狒的性情非常粗野，雄性经常会为了争夺雌性狒狒而大打出手。一群狒狒个个都像是凶猛顽强的士兵，首领一旦发号施令，成员们就像是疯了一样的吼叫着冲向来犯者。先是来一波远程石块攻击，然后蜂拥而上，利用犬齿去撕咬，非常凶猛。这种狒狒属于杂食性动物，它们的食性很广，主要还是以植物为主。有时它们也会猎杀野兔、羚羊，甚至是鸟类。在干旱的非洲地区，东非狒狒可以称得上是沙漠地区的求生专家。在一些干旱的沙漠区域，即便食物短缺，也丝毫影响不到东非狒狒。它们几乎会吃掉任何可以吃的食物，因此它们可以在各种极端的环境中寻找有营养的食物，可以使自己生存下去。在沙漠，它们会翻找昆虫、蠕虫、蜘蛛和蝎子等等一些小型无脊椎动物。在草原或者森林里，它们也可以吃树叶、草、树皮，甚至树根，食性很广。它们基本上很少会饿肚子。好，排名第3，臀尾狒狒。它是狒狒类中最大的一种，体长可达1米以上，体重最高60斤以上。这种狒狒主要也是生活在非洲南部，它们拥有32颗牙齿，雄性的犬齿较大，具有攻击性。在非洲经常会有一群臀尾狒狒闯入人类的活动范围，掀翻垃圾桶，闯入汽车和房屋，给人类造成严重破坏和威胁。有时候甚至会直接闯入人类的家里抢夺食物。这种猴群对人类来说非常危险，在当地人们经常通过射杀、毒害、电击，甚至殴打、碾压来驱赶臀尾狒狒。即便是这样，人们也无法将这种狒狒彻底铲除，因为在野外，臀尾狒狒是不属于受威胁的动物物种。除了狮子、豹子和大型猛禽能够猎杀它们，几乎没有什么动物可以威胁到猴群。而狮子、豹子也并不是以猴子为主食，只是偶尔会捕杀。臀尾狒狒在野外几乎是肆无忌惮、无恶不作。人类在野外遇到它们是非常危险的，特别是人类的小孩，千万不要忽略了臀尾狒狒的犬齿，它们的犬齿长达3.8厘米，有时候甚至可以伤害到豹子这种猛兽，更何况我们人类。远远要记住一点，它们会吃任何可以吃的食物。好，排名第2，鬼狒。鬼狒也叫黑面山魈，它们是非洲最为濒危的动物之一。由于非常稀缺，人们对它的了解还不太完善。鬼狒的体长70多厘米，雄性体重最大将近100斤，雄性与雌性的体型相差很大，雄性的体型是雌性的2倍。鬼狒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它们的黑脸上有一个粉红色的下唇和白色的下巴，臀部是粉红色、淡紫色和蓝色组成的。这种颜色的动物其实很少见。与其他猴子不同的是，鬼狒属于一夫一妻制，最高寿命记录为46岁，寿命相对较长。它们仅分布在尼日利亚和科麦隆的热带雨林中，同样也是杂食性动物，结群生活，猴群大概是由20到50只组成。
领头的鬼狒往往都是力大勇猛、牙齿较长且尖锐的。这种猴子对各种敌害均具有威胁性，它们的攻击性、战斗力究竟如何，目前还未得到确切的数据。好，排名第一，山魈。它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猴科灵长类动物，雄性平均体长75到95厘米，平均体重为40到70斤，最大可达120斤。这种猴子头大而长，脸部色彩鲜艳，脸上的特殊图案特别吓人，因此在古代它一直被当作神话传说里的独角鬼怪。其实山魈就是一种罕见的猴子，它们大多数都分布在刚果、尼日利亚和科麦隆，经常栖息在比较稠密的热带多岩石地带。山魈同样也是群居动物，不过它们的族群通常都比较强大，每个群落平均有600多只一起活动，最多的种群甚至超过了1300多只山魈在一起活动。它们非常聪明，拥有严厉的等级制度。成年山魈的性格非常暴躁、凶猛好斗，经常会与中型猛兽搏斗。体型较小的一些豹子是不敢轻易招惹成年山魈的，特别是山魈群的首领。领头的山魈勇猛好战，牙齿跟爪子都是非常尖锐且锋利的，而且臂力也非常惊人，是普通成年人类的3倍左右。一旦发起疯来，对各种敌害均具有威胁性，当然也包括我们人类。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世界上最大的老鹰究竟有多大？你见过翼展长达3米的猛禽吗？你知道座山雕究竟有多可怕吗？我们都知道，鹰是一种凶猛的肉食性动物，在全世界范围内生活了有多达上百种不同品种的鹰科动物，但无论是其中的哪一种，都具备非常凶猛的性情。一些体型较大的，甚至都能够捕杀人类的小孩。如果你在野外遇到这类猛禽，请一定要远离它，因为它们有足够的能力抓瞎我们的双眼，甚至撕破我们的皮肉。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给领导找出了世界上体型最大的10种猛禽，带给领导一起认识下这些空中霸主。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谢谢。好，第10个，蝎尾雕。它是澳洲大陆上体型最大的猛禽，蝎尾雕的体长可达1米以上，体重可达10斤以上，翼展最长可达 2.3 米。这种大型猛禽分布在澳大利亚的大部分地区，它的狩猎能力很强，特别是抓兔子。据观察发现，蝎尾雕的大部分食物来源都是以兔子为主，毕竟在澳大利亚最不缺的就是野兔子。除了野兔，它还会捕杀一些蛙类、蜥蜴、鱼类等等一些小型动物。如果遇到食物匮乏的时候，它们也会像秃鹫那样去寻找动物尸体充饥。蝎尾雕的食量很大，一顿饭它就可以吃下相当于自身体重1半的食物。与大多数的鸟类一样，它也是一夫一妻制，只不过关系不太稳定。如果一只死了，另一只则会毫不犹豫的再去另寻新欢。它们的性情也非常凶猛，从雏鸟开始就可以显露出来。当食物短缺的时候，体型较大的幼鸟则会将另一只较小的幼鸟杀死并吃掉，非常残忍。好，第9个，虎头海雕。这是一种生活在亚洲东北部沿海地区的一种大型猛禽，它是海湾上空体型最大的猛禽。这个家伙的体长最长可达1米，翼展可达 2.4 米，平均体重都在10斤以上，最重接近20斤。从视频上看上去它们似乎并没有多大，但当你走近后就会发现，这个家伙实际上与一个3岁小孩差不多大。它们通常都活动在一些海岸和河谷地带，在我们国家的山西、河北、东北地区，有时候也能发现它们的身影，不过极为罕见。在野外，虎头海雕主要靠捕食鱼类为食，有时候也会捕杀陆地上的一些中小型哺乳动物，像一些野兔、鼠类、狐狸等等，都有可能成为虎头海雕的猎物。像绝大多数的猛禽一样，在捕猎时，它会从空中俯冲向猎物，然后利用它那犹如刀子一样锋利的爪子，将猎物狠狠地抓住，直到将猎物抓死，它们才会降落到干燥的地方，将猎物吃掉。千万不要小看它这个爪子，用力那么一抓，它就可以轻易地刺穿我们的手臂，非常强悍。第8个，白头鹰。白头鹰其实就是美国的国鸟白头海雕，这种猛禽的辨识度很高，它的头部与尾部的羽毛都是白色的，身体的其他部位多数都为暗褐色，看上去非常漂亮。成年的白头海雕的体长最长可达 1.1 米，翼展可达2米以上，体重最重可达12斤。这种鸟主要都生活在北美地区，作为海雕，它们的大多数时间也都活动在一些海岸、河流以及一些湖泊、沼泽附近。白头鹰的主要食物来源多数也都是以鱼类为主。这个家伙的爪子底部非常粗糙，这可以帮助它更牢固的将一些鱼类以及蛇类这种身体滑腻的猎物抓到手。通常它一爪子下去，就可以对一些小型猎物产生致命的伤害。你知道吗？白头鹰的抓力是人类的10倍，力量足以刺穿一些哺乳动物的皮肉。除了锋利的爪子，它的鸟喙杀伤性也极强。和所有的鸟类一样，它们没有牙齿，但白头鹰那鹰钩状的鸟喙足以将猎物撕成碎块，非常凶猛。第7个，菲律宾鹰。
这是一种主要以灵长类动物为食的一种大型猛禽，由于它特别喜欢捕杀猴子，因此菲律宾鹰也被称之为食猿雕。如果单从长度与翅膀的表面积去衡量，那么这种猛禽可能是世界上最大的鹰。菲律宾鹰的体长可达1米以上，翼展可达 2.5 米，体重可达16斤以上，寿命更是长达30年。这种大型猛禽主要都生活在菲律宾的热带雨林中，是当地的特有物种，数量非常稀缺。据估计，在全世界范围内，这种鸟的数量已经不足500只，并且大多数仅分布于菲律宾的热带雨林中。在当地，它是菲律宾的国鸟，属于1级保护动物。这种猛禽在野外主要以各种树栖类动物为食，像一些蝙蝠、蛇类、蜥蜴以及猕猴等等一些喜欢爬树的动物，都在菲律宾鹰的食谱之内。在这里，它是顶级掠食者，除了人类，它们没有天敌。另外，这种鸟还具备很强的领域性，一旦有其他动物进入到它的领地内，大多数都会成为它的捕杀对象。菲律宾鹰在捕杀猎物时，通常都会先利用它锋利的喙逐瞎猎物的眼睛，然后再利用抓力极强的爪子将猎物撕成碎块吃掉。特别是在捕杀猴子的时候，它会表现得十分凶残。好，第6个，哈比鹰。你见过爪子比熊的爪子还要长的猛禽吗？你知道哈比鹰究竟有多可怕吗？哈比鹰也叫美洲角雕，这是一种分布于中美洲以及南美洲热带雨林里的一种大型猛禽。它的爪子是世界上所有猛禽中最大的。哈比鹰的爪子长度可达13厘米，这要比大多数熊的爪子还要长。它的大爪子可以向外施加高达400多斤的压力。要知道，我们人类的咬合力也仅为100多斤，对比之下，足以彰显出哈比鹰的杀伤力有多强。另外，它的下腿与小孩子的手腕一样粗，粗壮的腿部外加上锋利的爪子，足以对人类造成严重的杀害。再有就是它的体型，哈比鹰的体长可达1米以上，翼展可达 2.2 米以上，体重最重接近20斤。在捕猎时，它可将相当于自身体重1半的猎物抓到空中。当它以每小时32公里的速度俯冲到我们的身上时，哈比鹰所产生的能量约为2000多焦耳，几乎相当于被一把沙漠之鹰手枪打到了身上一样，威力很大。在美洲，成年的哈比鹰位于食物链的最顶端。第5个，狐鹫。狐鹫也叫狐秃鹫，这种猛禽的嘴巴下面长了一小撮黑色的毛发，看上去就像长了一小撮胡子一样，因此它也被称为大胡子雕。这种鸟的分布范围很广，在亚洲、欧洲和非洲都有它们的踪迹，在我们国家的西藏地区也较为常见。狐鹫的体型很大，它的体长最长可达 1.4 米，翼展最长可达 2.8 米，寿命最长可达45年。在野外，它们主要靠搜寻其他动物的尸骸为食，有时候也会捕杀一些小型动物。不过大多数情况下，它们都会盘旋在空中，利用它们那视力极佳的鹰眼，在扫描着地面的大型动物尸体。它的飞行能力很强，为了寻找食物，狐鹫可以在高达7000多米的高空连续翱翔9到10个小时，目的就是为了寻找大型的动物尸体。另外，它还是一种特别喜欢吃骨头的猛禽。狐鹫的食管构造非常特别，它可以吞下大块的骨头，并且可以很快的将其消化掉。如果一些较大的动物骨头吞不下去，它们就会将其叼起来，然后飞到高空，寻找坚硬的地面丢下去，将骨头砸碎，然后再一块块的吃掉，非常聪明。而第4个，肉锤秃鹫。这是一种生活在非洲地区数量最多的一种大型陆鹫。肉锤秃鹫的体长可达 1.15 米，翼展可达 2.9 米，体重最重可达25斤以上。这种大鸟通常喜欢生活在一些干燥的大草原上，它们是一种食腐鸟类，主要食物来源都是其他动物的尸体。它们是非洲秃鹰中最强大和最具攻击性的一种秃鹫。在非洲地区其实生活了很多种不同种类的秃鹰，它们大多数都是以腐肉为食，但大多数的秃鹫都很害怕这种肉锤秃鹫，主要原因就是出自它杀伤力极强的鸟喙。它的嘴巴可以很轻易的就撕裂一些大型动物的皮肤和肌腱组织，并且可以将这些较难消化的组织吃掉，这一点是绝大多数猛禽都做不到的。在这里，这种肉锤秃鹫的行为非常霸道且贪婪，它们经常会通过武力去抢夺其他猛禽所找到的食物。另外，这种肉锤秃鹫的攻击武器并不是它们的爪子，而是它那坚硬的鸟喙。第3个，加州秃鹰。它是北美地区体型最大的飞鸟。加州秃鹰的全称为加利福尼亚秃鹰，它的翼展可达3米以上，体重可达20斤以上。这种大型鸟类曾经与猛犸象生活在同一时期，在那时期它们的数量还有很多，但是到了更新世晚期时，由于气候变化，外加上人类这种智慧生物进入到了美洲，给很多本土动物带来了毁灭性的打击，像一些猛犸象与剑齿虎都逐渐的灭绝了。但是这种加州秃鹰凭借着自身广泛的食谱，艰难的存活到了今天，不过数量也极度濒危。其实早在1985年，它们的数量就降低到了个位数。为了不让这个物种灭绝，人们便对其进行圈养繁殖。截止到2022年，它们的种群总数达到了500多只，其中只有300多只生活在野外，数量非常稀缺。好，第2个，灰秃鹫。灰秃鹫其实就是秃鹫，它的另一个别名叫座山雕。
这种大型猛禽分布于温带欧亚大陆的大部分地区，它的体长可达 1.2 米，翼展最长可达3米以上，体重最重可达28斤。它与肉锤秃鹫一样，在野外主要都以一些大型的动物尸体为食，有时候也会主动攻击一些小型兽类和一些鸟类。在我们国家的西藏地区，它们也会吃人类，不过不用害怕，它们通常吃的只是人类的尸体，一般并不会主动攻击活人。相信很多领导对西藏的天葬习俗都有所了解。没错，天葬期间将尸体吃掉的鸟，其中就有这种秃鹫。听起来可能有些残忍，但实际上你知道吗？秃鹫的另一个称号叫草原上的清洁工。由于这种猛禽的绝大多数食物来源都是尸体，所以在一定意义上，它在生态系统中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要知道，一些动物死亡后，它的尸体如果一直暴露在地面上任其腐烂，时间久了，很容易就会向空气中散发很多病原体。这些病原体如果传播到其他动物的身上，就会引起各种疾病。而秃鹫这种食腐动物，如果将这些即将腐烂的动物尸体吃掉，就会减少很多疾病的传播。因此，秃鹫实际上为地球的生态环境做出了很大的贡献。第一个，安第斯秃鹰，它是地球上现存体型最大的飞鸟，也是最大的猛禽。安第斯秃鹰也叫安第斯神鹫，它的最大翼展为 3.3 米，体长可达 1.3 米，最大体重为30斤。这种鸟的脖子上长有一圈白色的羽毛，看上去像是戴了一个白色的围巾一样。它们主要都分布在南美洲的安第斯山脉附近，通常都栖息在一些海拔3000到5000米的岩壁上。它们与大多数的秃鹰一样，主要也是靠吃腐肉为生，有时候也会去捕杀一些小型猎物。这个大家伙虽然体型看上去非常威猛，但它的战斗力并不怎么出色。安第斯秃鹰的爪子比较直，爪尖也不够锋利，通常不能够像其他的一些猛禽一样，通过爪子去攻击猎物。简单点说，就是它的这双爪子基本上不具备什么杀伤性，并不适合作为武器使用，主要作用就是用来在地面上行走。在捕杀一些小型猎物的时候，它多数都是靠嘴巴上的弯曲的鸟喙反复的对猎物进行撕扯，所以别看这个家伙体型大，实际上它们的狩猎技能并不强。另外就是这个大家伙虽然经常吃一些腐肉，但它们的寿命却依然很长。安第斯秃鹰的生长速度极为缓慢，从幼鸟到成年，它们就需要7到10年的时间。在野外，成年后的安第斯秃鹰除了人类，几乎没有天敌。野生的安第斯秃鹰的寿命可达50年以上，圈养的更是高达70多年。它们与其他的秃鹫类猛禽一样，通过吃腐肉阻断了疾病与细菌的滋生，为生态系统发挥着极其重要的作用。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头点个赞，谢谢。你知道生活在亚洲的动物有多可怕吗？你见过长达5米的眼镜王蛇吗？相信很多领导都听说过，非洲的动物最多，澳洲的动物最毒。那么亚洲的动物怎么样呢？我们都知道，亚洲是7大洲中面积最大的一个洲，从中东的沙漠一直延伸到东南亚潮湿的丛林，再向北延伸到北极圈。整个亚洲包含了热带丛林、高原荒漠以及寒冷的冰原地区。广阔多样的地貌自然也会衍生出多样化的动物。你知道吗？其实除了非洲与澳洲，世界上很多我们耳熟能详的凶猛且可怕的动物，有很多其实都生活在亚洲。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给各位领导找出了世界上最可怕的10种亚洲动物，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致命生物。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位列第10位的就是科莫多巨蜥。科莫多巨蜥是目前世界上现存体型最大的蜥蜴种类，它们的体长最长可达3米，体重最重可达300斤。这种大型蜥蜴主要都分布在印度尼西亚的科莫多岛，是这里的特有物种。在这里，这种大型巨蜥是顶级掠食者，除了人类，它们没有天敌。这是一种非常致命的生物。科莫多巨蜥有着强大的爪子以及强有力的下颚，最致命的就是它们那充满细菌的嘴。科莫多巨蜥的口腔里含有一种有毒蛋白质组成的毒液，被它们咬上一口会导致严重的感染。这种感染并不是普通的伤口感染，而是非常严重的细菌侵入。一旦被它咬伤，即便侥幸逃脱，也有可能面临截肢的风险。因为科莫多巨蜥嘴里的细菌会很快侵入到被咬伤的伤口处，使伤口快速发炎恶化。在野外，科莫多巨蜥的捕猎方式也是相当的恐怖。之所以说它恐怖，是因为只要被它咬上一口，即便侥幸逃脱，也会被科莫多巨蜥持续跟踪。它们会等被咬到的猎物伤口恶化，细菌毒液发作，跑不动或者死亡后，再顺着气味找到猎物，然后再将其吃掉。它们的这种捕猎方法非常有效。在野外，像水牛这样的大型动物，有时候也会被科莫多巨蜥利用这种办法猎杀。这家伙就像幽灵一样，非常可怕。好，第9个，亚洲象。一说起亚洲象，相信很多人都会有些意外。大象给我们的印象多数都是一种高智商、行动缓慢、性情相对温顺的动物，很少会给我们带来比较负面的印象。但是你知道吗？
亚洲象实际上是一种非常危险的动物，特别是在雄性大象在经历荷尔蒙水平的季节性变化时，它们会变得极具攻击性。1980年至2003年间，在印度的阿萨姆邦，单是人象冲突事件就导致1150多人死亡，仅在印度每年就有大约400多人被大象杀死。此外，大象每年还会破坏大量的农作物。在孟加拉国和斯里兰卡这些国家，亚洲象是最令人恐惧的野生动物之一，因为在早些年，农民们经常会在田地里遭遇大象。虽然大部分时间里亚洲象都是比较平静的，但是一旦面临的是一头正在经历荷尔蒙水平激增的大象时，是非常危险的。要知道，亚洲象是整个亚洲现存最大的陆生动物，它们一旦发起疯来，即便我们手持杀伤性武器，也不一定能成功击退它们，非常危险。第8个，懒熊。懒熊虽然名叫懒熊，但它并不是懒惰的熊，实际上它是亚洲最危险的动物之一。懒熊是一种原产于印度4大陆的食肉熊种，主要都分布在印度和斯里兰卡，在孟加拉国、尼泊尔和不丹也有少量分布。这是一种体型中等大小的熊，成年雄性懒熊的体重接近300斤，它们站立时的身高接近2米。这种熊是现存最具攻击性的熊类之一。据人们观察发现，这种熊可能与老虎和豹子一样，会把人类视为潜在的捕食者。也就是说，在懒熊的眼里，它们很有可能会将人类当作猎物捕杀。与懒熊同样危险的亚洲熊种还有黑熊，特别是喜马拉雅黑熊，它们几乎与懒熊同样危险。这些熊拥有庞大的体型以及像镰刀一样强有力的爪子，大多数被懒熊攻击的动物都会被懒熊的爪子撕成稀巴烂。这种熊非常恶毒，最恐怖的是懒熊在发起攻击的时候，通常会选择受害者的脸部进行撕扯。通常遭到懒熊袭击的人，即便侥幸活下来，很大几率也会毁容，非常可怕。好，第7个，网纹蟒。它是世界上最长的蟒蛇，与绿森蚺齐名。绿森蚺是世界上最重的蛇，而网纹蟒是世界上最长的蟒蛇。网纹蟒的体长最长可以达到12米以上，它们是世界上最长、绞杀力最强的蛇。这种大蟒蛇是一种原产于南亚和东南亚的蟒蛇，多数都分布在东南亚地区。真正野生的网纹蟒性情粗暴，非常凶猛，它们是人类已知的一种会吃人的蛇，并且吃的还是成年人。网纹蟒是一种伏击捕食者，它们通常都是等待猎物走进它的攻击范围内，然后猛地发起攻击，再将猎物缠绕成一团，后利用身体收缩将其猎杀。在野外，它的天然食物主要是以一些鸟类和一些小型哺乳动物为食，偶尔也会猎杀较大的猎物，比如灵长类动物以及鹿。通过观察发现，这种蟒蛇似乎能够吞下长达其自身长度1/4和自身重量的猎物，也就是说，一条成年的网纹蟒是有足够的能力将一个成年人类猎杀并吃掉的。最近的一次网纹蟒吃人事件发生在2018年的6月，当时印度尼西亚的一名54岁的妇女被一条约7米长的网纹蟒咬死并吃掉。这名妇女在花园工作的一个晚上失踪了。第二天，人们发现这名妇女失踪后，便开始搜寻，最终在花园附近发现了这条长达7米的网纹蟒，并且看见蟒蛇的身体上有一个大凸起。之后，这条蛇被人们切开，发现了那名失踪妇女的尸体，非常可怕。第6个，亚洲大黄蜂。亚洲大黄蜂也就是日本大黄蜂，也叫大虎头蜂。这种大黄蜂是世界上个头最大的黄蜂，它们的体长可以达到4厘米，翼展可达6厘米。但是它们的毒刺就长达6毫米。由于体型过大，在日本当地，他们都将这种大黄蜂称之为大麻雀蜂。这种大黄蜂原产于温带和热带东亚、南亚、东南亚大陆和俄罗斯远东部分地区。它们通常都栖息在低山和森林中，主要以一些昆虫和其他的蜜蜂为食。亚洲大黄蜂尾部的毒刺携带着一种腐蚀力极强的毒液，能够分解人体组织。据日本的一位昆虫学家说，被这种大黄蜂蛰伤，感觉就像被一枚烧红的钉子扎进了肉里，非常痛苦。这是因为在亚洲大黄蜂的毒液中含有一种名为曼陀罗毒素的神经毒素，虽然单只大黄蜂的毒液剂量不足以致死，但是如果毒液剂量足够，比如多次叮咬或者被好几只亚洲大黄蜂一起叮咬，也有可能是致命的。在日本，每年约有30到40人死于亚洲大黄蜂的攻击。对了，还有就是这种大黄蜂一般不会主动攻击人，但是如果有人一不小心激怒了这种大黄蜂，下场可能会非常惨，因为被激怒的亚洲大黄蜂会对目标紧追不放，并且它们还会向外分泌出一种信息素，召唤其他的大黄蜂一起发动攻击，非常可怕。第5个，印度犀牛。印度犀牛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独角犀牛，它们与生活在非洲大陆的犀牛不一样。非洲大陆的犀牛有的鼻子上长着2个角，而印度犀牛的鼻子上只有一个长约60厘米的犀牛角。在亚洲的所有陆生动物中，印度犀牛的体型仅次于亚洲象。成年印度犀牛的体长可达4米，肩高可达 1.8 米以上，体重约为2到4吨。这个大家伙皮糙肉厚，看上去就像是披着一层厚厚的铠甲。它们不仅体型庞大，而且敏捷性也很高。庞大的体型拖着2吨多重的身体，
在奔跑的时候，它们的时速仍可以达到惊人的55公里每小时。在动物界，人们通常将犀牛称为动物界的坦克，这种比喻毫不夸张，因为遭到犀牛的攻击，就像是被一辆小型卡车撞到一样，非常危险。在野外，几乎没有什么动物是犀牛不敢攻击的，比如老虎、大象，甚至是人类的卡车，犀牛都有胆量对其发起攻击。主要原因可能是由于其视力不佳，并且加上天生脾气暴躁，感觉稍有挑衅就有可能发起冲锋，这对于人类来说无疑是非常致命的。好，第4个，亚洲狮。亚洲狮也叫波斯狮，它们曾分布于地中海至印度地区，占据了大部分的西南亚地区。后由于人类人口暴涨，使得亚洲狮的栖息地逐渐减少，现如今它们只存活于印度的吉尔森林国家公园。现在在野外的数量只有250到350只，属于濒危物种。亚洲狮与非洲狮不同，亚洲狮是所有狮子亚种中体型最小的亚种，它们的体长不算尾巴，也就在 1.7 米左右，肩高可达 1.2 米，体重可以达到300斤以上。相比非洲狮，亚洲狮的体型要小。再有就是亚洲狮头上的鬃毛对比非洲狮要短很多，整体看起来没有非洲狮强壮，但是这并不会影响到亚洲狮的凶猛程度。它们对付我们人类是基本上没有任何压力的，虽然体型再小，它们也能以极快的速度前进，对人类也同样致命。要知道，狮子属于机会主义猎人，它们通常都比较喜欢猎杀较大的猎物，但从这一点来看，就足以彰显出它的危险程度。第3个，老虎。毫无疑问，老虎无疑是亚洲最具代表性的动物了。在亚洲，除了东北虎，还有华南虎、孟加拉虎、苏门答腊虎等等，几乎全世界所有的老虎亚种，多数都分布于亚洲。老虎的危险程度毋庸置疑，它们一直被誉为终极食人者，特别是孟加拉虎。你知道吗？孟加拉虎虽然不是体型最大的老虎，但是它们是所有老虎亚种中最凶猛的一种，同样也是世界上数量最大、分布最广的老虎亚种。孟加拉虎的体型仅次于东北虎，它的平均体长都在 2.9 米，体重可达500斤以上。它们多数都分布于印度和孟加拉国，在当地，孟加拉虎的食人事件层出不穷，特别是印度次大陆，这里一直是老虎与人类激烈对抗的舞台。在19世纪初期，老虎的数量众多，几乎每年都会发生老虎食人的事件。据估计，在1800年至2009年间，全世界至少有37万3000人死于老虎的袭击，平均每年约有1800人死亡。其中大部分袭击事件都发生在印度、尼泊尔和东南亚地区，特别是在印度，老虎吃人是一个经常出现的问题。后经过深入研究发现，吃人的老虎多数都是年老的或者生病的老虎，因为身体原因无法捕获天然的猎物，只能将人类视为猎杀对象。纵观亚洲所有的动物，老虎无疑是最让人类恐惧的一种动物，非常可怕。好，第2个，咸水鳄。咸水鳄也就是湾鳄，它是所有鳄鱼种类中体型最大的，同样它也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爬行动物。这种鳄鱼之所以叫咸水鳄，是因为这家伙可能是唯一一种可以生活在海水里的鳄鱼。它们既可以在海水中生活，也可以在淡水中活动。雄性湾鳄成年后的体长最长可以达到7米，体重最重可达1吨以上。它们的性情非常凶猛，且极具领地意识。最突出的就是它们的耐力，你知道吗？湾鳄可以从澳大利亚穿越1000多千米的海洋，一直游到孟加拉湾，耐力非常的强。这种大型鳄鱼主要都分布在东南亚的沿海地区，在它们的活动范围内，湾鳄属于顶级捕食者。它们会伏击大部分出现在它们面前的动物，并且能够战胜几乎所有进入其领地的动物，包括人类。湾鳄位于湿地食物链的最顶层，在这种地方，湾鳄的可怕程度要远胜于老虎。要知道，老虎这种动物一般情况下是不会轻易将人类视为食物的，但是湾鳄不同，在他们眼里，人类与其他猎物一样都是食物，非常危险。好，第1个，眼镜王蛇。眼镜王蛇与普通的眼镜蛇不同，它属于独立的眼镜王蛇属。这种蛇原产于亚洲，多数都分布在南亚与东南亚一带。在世界上所有的毒蛇中，眼镜王蛇是最长的。成年的眼镜王蛇的体长可以达到4米，已知最长的个体有 5.85 米。这种蛇要比普通的眼镜蛇可怕得多。眼镜王蛇体型大，也就代表它的排毒量也会更大。它们一口咬下去，平均能向外释放出200到500毫克的毒液。据估计，它们一口所注入的毒液能在3小时内杀死一头成年的亚洲象。如果换成人类，最多仅需30分钟就有可能死亡。遭到眼镜王蛇的袭击后，由于被注入的毒液过多，需要大量的抗毒血清来对抗蛇毒。眼镜王蛇的可怕之处就在于它们的体型。要知道，一只成年的眼镜王蛇体长通常都在3到4米左右。它们在准备发起攻击时，会将自己身体的前1/3竖立起来。竖立起来的地方可能是1米，也有可能是 1.5 米。这代表只要距离它们在 1.5 米之内，它们就可以瞬间咬入猎物。再加上眼镜王蛇行动敏捷，头部可以灵活转动，它们不但可以向前后左右的方向攻击，还可以垂直窜起来攻击头顶上方的物体。它们一旦咬住猎物后，一般情况下不会轻易松口。
一旦遭到这种蛇的攻击，如果没有在半小时内得到有效的治疗，基本上是毫无生还的几率，非常可怕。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图点赞，谢谢。